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无蝶兰进入了这个秋季，就是无蝶兰的生长期，也是它的花期。无论在哪个时期，我们都要给它施肥。我们给它施肥的时候呢，一般都会使用一些固体肥或者是一些有机肥给它施用，因为这些肥料呢，肥力比较温和，而且呢，养分也是比较充足的。这样的话，就有利于无蝶兰的吸收。在我们给它施肥的时候，没有掌握好一点小方法或者是一点小技巧的话，也是很容易引起这个无蝶兰底部这些叶片损伤的。为什么呢？下面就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因为我们使用这种有机肥的时候，就是羊粪把它撒到盆土表面，就会产生一些气体，那么底部的这些叶片呢，它就会受到一些损伤。或者是使用这种缓释肥的话，直接把它撒到盆土表面的话，它释放养分的时候会产生一些气体。因为我们的无蝶兰呢，它的叶片呢是往左右两边生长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给它施肥的时候，最好就是以浅埋的方式，像这样子把它轻轻的把它撒入，以浅埋的方式，这样的话就不会产生一些气体来伤害到底部的这些叶片。如果这种浅埋方式麻烦的话，我们也可以使用这种兰科专用营养液，我们稀释水直接给它浇灌，这样的话就不会产生一些气体来伤害底部的这些叶片。所以在这个生长期，我们给无蝶兰追肥的时候，一定要把握好一点小技巧，这样的话就会减少无蝶兰的一些损伤了。好了，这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